不知道你们对美国社会现象了不了解，有没有什么感到奇怪的？就作为一个中国人，觉得他们那边文化很奇怪，或者社会现象很奇怪的。比如说毒品的管制，因为我有关注一个央视的记者叫刘小谦，他是新华社驻美记者，我经常可以通过他的镜头看到一些，比如说美国的费城，他们有很多流浪汉，那些吸毒成瘾的人，在街上以街为家，就是很挺奇怪的，然后整个街道也挺混乱，就是这种现象让我觉得，有点不可思议。美国社会现象就是美国的总统大选好像蛮有意思的，特朗普这边嘛一边要参加竞选，一边嘛官司缠身，在美国这种在其他国家估计都很少能够有的问题的吧？那他尽管这边。这个法院要叫他去，要拿到传票要去出庭，那边呢，照支持他的人也是很多。另外嘛，拜登现在已经80多岁了，他还在竞选总统，颤颤巍巍的。多少？那是多少种性别来着？那个好像一两百种性别，那个是真的太炸裂了。就我之前看哪个州的，就是他们那个选举，然后。他们会说，比如说，如果你是一个黑人，然后并且你是一个性少数群体，然后你被选举到的概率会大很多很多，相对于其他人。那在某种程度上，它的确让一些少数群体被看到，但是另一方面，其实对于就是多数群体好像也是一种就是不太公正的一个意思，因为你的身份这样你的身份就会自然而然带给你一种就是怎么说特权了，就是你的这种少数的身份。之前在美国的时候就有些东西就有点奇怪了，就比如说什么 LGBT 那种，其实本来就已经很奇怪了，我觉得现在只不过是愈演愈烈了嘛。之前待在美国的时候，这个其实就是在，尤其那时候因为还在读书嘛，读书的学校里面其实这种情况就已经很多了。就比如说最新的不是什么那个是罗密欧与朱丽叶，那个是话剧什么？是话剧还是音乐剧来着？那个不是那个选角不也是吗？好像是荷兰弟和另外一个谁来着？我忘了。就那个选角很奇怪啊。然后还有就是包括就之前像那种什么白雪公主啊，什么美人鱼啊，还有那个。还有那部说那个就是那个说欧洲皇室那个就是不是找了一个什么黑人的女皇嘛，就像那种就是我觉得像这种东西你就是你要搞这种政治正确啥的都没问题，但是我觉得这种颠覆原著的或者说都不叫颠覆原著了，颠覆历史的，我觉得这种就没有必要，是吧？我觉得这种就已经有点矫枉过正，我感觉他们这种就纯粹是为了不犯错，你不犯错连钱都不想赚了，我觉得这种就没有必要，说实话。那你觉得这种社会现象会或者思维模式在中国会被接受？像这种东西在中国就可能会有，因为中国就不是一个移民国家嘛，那它就不会出现这种情况，对吧？它也就只有在美国才会出现这种情况。那作为一个中国人，你觉得美国是真正的言论自由国家？我觉得可能从我们看来，就是他们可能民众也许是自由的，但是主流媒体一定还是会有偏向性的。我觉得不存在绝对的言论自由的，就是如果我按我理解的话，你在美国你是不能发表关于犹太啊或者关于二战德国的一些言论的。但是在中国的话，也有一些那个敏感的话题是不能说的。There are also some sensitive topics you cannot discuss in China. Some. 作为一个中国人，你觉得最近现在的美国，不知道你们对美国社会现象了不了解，有没有什么感到奇怪的？就作为一个中国人，觉得他们那边文化很奇怪，或者社会现象很奇怪。比如说毒品的管制，因为我有关。They get wrapped up together. And I think the challenge